在 YouTube 看的免费课程要怎样把它 translate 成重点呢？今天教你一个超级厉害的工具，叫做 Monica AI。你只要开它的 website，AI 就能自动帮你整理重点、拆 chapter， 甚至还能 summarize 每一个段落，学习效率可以瞬间的提高。步骤很简单，准备好你想要整理的课程网页，点那个影片摘要，它就会开始分析。等几秒之后 ，AI 就会自动帮你产出一份重点整理好的内容，甚至还可以自动 translate 成中文，学习再也不怕语言的障碍。AI 真的在改变学习的方式，让我们吸收的知识更加的方便。如果你想要知道更多的商业案例，记得 follow 我的 IG。